欢迎回到黑 Jones， 今天的从零到一学影像来学的是音效设计。这次我会以保姆级的实操方式带大家手把手干大神同款音效设计，同时在视频的最后也会给大家分享音效资源包，无论你是新手还是老鸟，应该都会有所帮助。欢迎关注黑 Jones， 银河系最酷无人机团伙等着你。首先来给大家分享一下我是怎么获取音效的。第一个是自己去录音收集，你可以在拍摄的时候就开始录音，这样同期声就可以录下来了，或者是在后期去补录，只要能征集到你想要的音效，这些都可以。第二种就是找资源，如果你用的是 Final Cut 的话， Final Cut 里面就自带了一个质量很好的音效资源库，你可以在里面尝试一下搜索。你还可以尝试一下去专门的音效网站里面找，比如说国内有爱给网、逃生网，国外有 Freesound、Artlist 等等。知道怎么获取音效之后，我们来记一下公式。常见音效等于环境音加动作音效加氛围音效加过渡音效加想象音效。一般我在设计声音的时候，也会遵循以上的公式来拆分场景进行音效制作。这是我们用 Pocket 3在香港拍的一段短片。那我们来实操一下，怎么样用这个公式去做音效。我做声音的第一步就是先观察画面，然后给影片所有的片段都匹配上相对应的环境音。我们来分析一下环境，有车内、马路、寺庙、大楼楼下、繁华的街道。我们找到对应的环境音，先添加上去。加上环境音之后，能让我们从声音的维度快速建立空间感。动作音效这一步可以称之为看图说话，简单来说就是观察画面里面明显的发声元素，给发生动作匹配上声音。比如说有车开过，那就应该有车辆发出的声音；有人走过，那就有脚步声。氛围音效在添加之前，我们先来大概的了解一下常用的氛围音类型。这些声音都能带我们快速进入到画面情绪。为了方便大家使用，我做了一个氛围音效使用表，里面有各种氛围音效类型的使用方法和搜索关键词，大家可以对着表去找就 OK 了。这里为了铺垫寺庙的镜头，我在进入寺庙之前用了一个 Writer 和 Hit。 进入寺庙之后，为了营造寺庙内比较严肃的氛围，我用了一个渐强的 Drones。过渡音效也就是我们常说的转场音效，一般是为了让我们的剪辑更加的流畅，可以在转场的时候加上像这种呼气、吸气还有重击这种音效作为画面的过渡，也可以组合起来使用，比如说像这样。我们来实操一下，我在转场和大幅度运动的地方加了几个过渡音效。除了以上这些比较直白的音效运用，好的音效设计还是需要有想象力的。比如说我们需要想象画面外可能会有什么声音，或者加上什么声音之后能让观众有更多的解读或者是联想。寺庙这里我觉得如果有钟声的话，可以让这个画面更加的严肃，所以我配合画面节奏加了2个钟声。后面几个镜头我用了跳切剪辑，为了让跳切没有那么突兀，我在剪辑点前面增加了快门声，最后再加上一个和主题比较契合的 BGM。这样我们就通过以上这个公式完成了这个小片段的音效设计了。以上就是我在做音效设计的时候总结出来的流程还有经验，虽然比较浅显，但是对于新手入门音效设计来说还是比较有用的。最后为了方便大家学习，在这里分享一个我平时收集到的音效资源包，有需要的小伙伴们可以去下载看看。如果你觉得这期视频对你有所帮助的话，在这里给大家求一个3连还有关注。我是马里奥，下期见，拜拜。